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我们小组成交了公司90%的业务，年终奖却没有我们的，连家住公司隔壁的保洁都发油补。我们跑业务一天100多公里，连油补也没有。作为组长，我去找综管部理论，综管部经理白着眼呛我：你们每人每月光佣金就大几万，还要来跟我们争补贴和年终奖，那些佣金都是我们起早贪黑拼来的，怎么说的像我们在无理取闹。我干脆去找老板。当初我俩一起创业时，他对我说：你是我永远的兄弟。现在他躺在老板椅上，对我不耐烦：老姜，你是老人，要懂得顾全大局呀。为了你的大局，我都从经理降到组长了，既然你的大局里没有我了，我还得替你数钱吗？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江哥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，你快点回来呀！这帮家伙太不是人了。我们刚在北城谈成一个大单，被我派回去取合同的小杨给我打电话，明显像是被气得不轻。怎么了？慢慢说。我一边跟甲方致歉，一边带着剩下的7个组员往外走。我回公司正碰到在发年终奖和福利，我去领，被综管部穆经理骂着轰了出来。他骂我们销售3组的人真不要脸，怎么好意思来领年终奖的？我猛然一顿，不可能吧？公司90%的业务量都是我们小组完成的，谁的年终奖不发？也不应该不发我们的吧？真的，还不止这些呢。新一年度的餐补和油补标准公布出来了，也没有我们的。我脑瓜子嗡嗡的，不知道这个穆大小姐又做的什么妖。我们总部从市中心搬到了南环外，为了稳住员工，特地给员工增加油补和餐补。我们小组是公司的一线销售，全公司上下100多号人全指着我们吃饭，他不给我们发年终奖和补贴，这是刚吃饱饭就砸锅呀。我们小组分管北城，总部在南环，我们城市又是南北狭长那种布局，公司规定早中晚4次必须都在总部打卡，我们每天至少要开车在最南最北来回4次，不算其他的，光用在通勤上，我们小组一天就得100多公里。哪个部门比我们组更需要油补？现在竟然餐补油补都没有，是真的没有。连家住隔壁步行上班的保洁阿姨都有油补，而且1组和2组也都有。现在他们都在嘲笑我们3组是傻愣蠢3组。什么？你是说1组和2组都有？是的，小杨委屈的都要哭了。混吃等死的1、2组都有，我们3组包了全公司90%的业绩，竟然连毛都没有。有些人这次做的不要太过分，念在她是老板最宠幸，又是一个小姑娘，以往的一些不公我忍也就忍了，可她也越来越不像话了。我自己受损失不要紧，我手底下这帮弟兄们可是为公司出了大力的，怎么能让他们受这种委屈呢？兄弟们，你们先去跑跑周边的业务，我回去问问是怎么回事。我和老板是一起白手起家的兄弟，不管怎么样，我得先回去弄清楚真相，不能让我手底下这群兄弟们盲目的去闹，这样对谁都不好。不行，江哥，这次说什么我们也要一起回去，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，关乎着我们3组所有人的利益。是啊，怎么能让你一个人担着呢？小不忍则乱大谋。我还想再劝劝，但没等我说完，他们就又把我打断了。之前的事我们忍了也就算了，但今天这个事我们怎么能忍？看着他们义愤填膺的表情，我只好同意他们跟我一起回去。我在从美国留学回国的高材生，
小汪经理办公室里坐了半个点，等着他帮我去主持公道。老姜啊，按说这事啊确实挺欠妥的，但我哥告诫过我，不要依仗着和他的关系就和别的部门不对付。这事啊，我还真给你办不成。他支支吾吾半天，总算想到一个冠冕堂皇的理由搪塞我。我早料到他就是一个怕事的草包，根本没指望他能办成点啥，只是不想给他留一个越级上访的口实罢了。要处理这事，还得去手司综管部穆大经理。我们发的是食堂餐卡，你们又不在食堂吃饭，给你们也没用呀。穆大经理双手环抱胸前，眼皮一翻，一副不怕开水烫的样子。吃不吃是我们的事，发不发那是关乎公平公正。同事销售小组1组和2组怎么就能发？我身后的组员听不下去了，纷纷开始质问起穆大经理。人家1组和2组都不怎么出去，大部分时间是在集团的，所以给他们发了，有什么问题吗？穆大经理的胸脯一挺，说的有根有据的。感情是拼命给公司赚钱的，反而不给饭，躺平的就啥都有是吧？那有补呢？我们南城北城来来回回一天折腾100多公里，为什么没有我的有补？饭补给不给的倒无所谓，这有补可是我们的关键呢。明显穆大经理也没想到一个合理的理由，被我们组员猛然间一问之无了半天。最终耍起了无赖，你不是，咱就说你们1个月光奖金提成都好几万，还跟我们这些拿几千块钱的抢补贴，还要不要脸？你们要嫌来回折腾费油，可以不折腾呀。你他 X 说什么呢？会说人话吗？我本来一直在克制，但现在顿时感觉火气直冲脑门，拿着通知的手高高的扬起。我手下的兄弟们也呼啦地围了上来，要不是她是个女的，今天非得挨一顿结实的。都干什么呢？常务柳副总在身后大喝。听到常务柳副总进门，刚才还在横眉冷对的穆大经理瞬间就变了脸，趴在办公桌上哇哇地哭了起来。这活没法干了，他们这么多男的一进门就要打我。这次我们没有被他的眼泪吓住，而是转头一下把常务柳副总围在了中间。我啪的一声将通知拍进他的怀中，这是你们今天必须给我们一个交代，不然弟兄们可真的没法干了。对，给个交代，不干了，明天就走。我手底下这群常被欺压的组员们也彻底爆发，一步步向前。包围圈越缩越小，虽然我真的想趁着这次机会闹开，将我这么多年在公司受到的委屈全发泄出来，但是理智告诉我不能这么做，毕竟公司里倾注了我所有的青春热血，看着事情马上就要向着不可控制的方向发展。我连忙出面帮忙稳住了局面。兄弟们，咱们来也不是想要激化矛盾的，咱们是来解决问题的。我先是止住组员们继续向前的动作，然后转身对着常务柳副总说：“刘总，这件事您想想放在谁身上能过得去？您今天好歹也得给个说法。”常务柳副总这才从狼狈中获得了一丝喘息的机会，他挣了挣有些松了的领带，掩饰般的清了清嗓子：“嘿嘿，年终奖因你们小组比较特殊，公司想专门为你们研究一版方案，所以这次普通的年终奖就没你们的，并不是没有，而是有更特殊、更值得期待的年终奖发给你们。”听到常务柳副总这么说，组员们稍稍安静了下来，但仍旧半信半疑地看着他。那有补和参补呢？你该怎么解释？至于有补参补吗？常务柳副总又象征性地清了清嗓子，并接着咳嗽了好一阵。嘿嘿，
邮补、餐补是由各单位部门自己上报的。统计的时候，你们在外面跑业务，你们回来也没有问，所以综管部就误以为你们自动放弃了。什么？组员们明显的对这种说法不满意。当然了，这里面也有综管部工作考虑不周的责任。这样，下周要召开季度管理层会议，我们在会上讨论讨论，一定会给你们一个满意的答复。常务柳副总其他的地方我都看不顺眼，唯有他这临场应变能力和说话的艺术，我是十分佩服的。我知道常务柳副总这些话基本都是托词，就是为了将这一次的事件压下去，但有些时候事情安抚下去比激化矛盾要重要得多。作为公司最老的员工，这点觉悟咱是有的。如果他在季度管理层大会上不能给我一个满意的答复，大不了我就设下老脸去找一趟老板老汪。以我俩的交情，别说年终奖了，就是多要一点新年红包都是有可能的。所以我就配合常务柳副总将这个事给平息了下去。老姜啊，你说你都是老人了，怎么能带头起这哄呢？等我手下组员都走后，常务柳副总摇着头，用一种痛心的语气对我说：我干张了张嘴，却没有话说出来。无所谓了，懒得跟这些人争。走廊里传来老总办指纹锁开锁的声音，原本趴在桌上的穆大经理突然站了起来，哇的一声大哭着跑了进去。常务柳副总长叹一声，也跟着走进了老总办。我忐忑地回到小组办公室，一直等到下班也没有什么消息传出来。我以为这事就这么过去了，于是就下班回了家。第二天上班必经的路口发生了车祸，塞车塞了整整3个路口，今天铁定是要迟到了。我按照惯例拍了几张水印照片，发到公司大群里报备。2个小时后才来到公司，一进大厅，我就看到了公告栏上贴着一个大大的处罚决定。我不可思议地掏出手机，果然在大群里看到了一条处罚通知：将为公迟老自交，目无法纪，无故旷工，现在今日下班前交1000元悔过诚意金，并取消其本年度评先资格。我气得双手直哆嗦。我一直带头恪守公司的规定，他以这么个小事就给我扣这么大一个处罚，这明显是公报私仇。我气呼呼地冲到综管部，却惊讶地发现我的组员都在呢。穆大经理被他们围在了当中，副组长杨恒正叉腰跟他理论。穆大经理见我进来，扒拉开人群，冲着我就对了过来：姜维公，我不就是按规定给你做了处罚吗？你竟然鼓动组员来这里闹事，你这是妨碍公务。他红着眼，喘着粗气，就像是一只被啄了的母鸡。我鼓动他们闹事，还有我在群里报备了，你凭什么处罚我？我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这是今天必须要个公道。这么多年来，我哪一年不是先进？今年怎么能让这个小丫头片子给剥夺了？群里报备，公司哪条规定在群里报备就不算迟到旷工了？他也不甘示弱，掏出员工手册就拍到我的胸脯上。我瞬间傻眼了，员工手册我背得烂熟，确实没有这个条规定，那不过是我们约定俗成的一个惯例而已。为什么别人可以，我就不可以？我还是不服，就是从今天起，不可以的。穆大经理咬着牙，一字一顿地说：我被他气得语结。算了，在他这里说不通，那我去找老板老汪，乐捐1000倒无所谓。那个年度先进是绝对不可以不给的。刚走出综管部，我就在走廊里遇到老汪。他正提着公文包，死死地看向综管部。就这点小事，你也来闹？
真掉价！白了我一眼，走进老总办，重重地关上了门。我像是泄了气的气球，突然蔫了下去，在全公司的注目中，慢吞吞地回到办公室。组员们也赶了回来，在办公室里围着我，七嘴八舌地为我鸣不平。我心里烦躁，一句话也没听进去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总管部的小周来叫我和杨恒去开管理层大会，我也去。杨恒惊讶地问：“是的。”小周没好气地撂下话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我虽然不情愿，但还是去参加本次大会了，因为老柳说过要在大会上研究我们小组年终奖和补贴的问题。管理层大会老汪并没有参加，由常务柳副总主持。大会首先宣布一个人事调动，鉴于原销售三组组长姜维公近日多次唆使下属聚众闹事，现决定罢免其销售三组组长一职，其后续岗位及工作另作通知。销售三组组长由原副组长杨恒接任。姜维公，你可以离开会场了。下面我们要正式召开管理层大会。会场瞬间鸦雀无声，与会的所有人都齐刷刷地看向我，我大脑里一片空白，忘记了是如何离开的会场。恍恍惚惚中来到老总办门口，开着门，我径直的就走了进去。老汪像是早就知道我会来一样，坐在他那整木的茶桌后，示意我坐下。老姜啊，你要莫要怨这个怨那个，时代在变，我一直在给你机会，你一直不愿意改变呀。老汪将一杯茶往我面前推了推，我没有端茶，也没有搭话，只是定定地看着他。你莫要用那眼神看我，人是不能躺在过去的功劳簿上过一辈子的。他用2根手指敲了敲桌子，我们小组的业绩可一直占全公司90%。你说我躺在功劳簿上？我惊疑地看着他。你的小组的业绩，那些业绩不都是那些年轻组员跑的业务吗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几年你有过业务量吗？有你没你有什么区别？老汪扔给我厚厚的一沓业务统计报表，不用看，我这几年的业务确实是挂零的，但我这是把我签的业务全分给组员了呀。我作为组长，管理好组员不就可以了吗？还有，你逢人便说当年是我俩一起白手起家创办了公司，公司才有了今天的规模，你怎么有脸说的呢？当年你投过1分钱了吗？你不过是我聘来替我跑业务的业务员而已，有这么好的产品，换成阿猫阿狗都能做得比你好。我没有。我刚想辩解，便被他强行打断。你还跟别人说我拿你当兄弟，处这么多年，咱们的感情确实要比其他的员工深一些，但一码归一码，哪个正常人会跟老板称兄道弟？你看我新增了部门，引入年轻血液，便愤愤不平，人前人后抱怨牢骚连天，不断挑战公司规定底线，连带的下属也跟着你一起桀骜难驯。你自己算算，为了迁就你，公司多少规定没有照章执行？这么多年，我一直将最赚钱的部门小组交给你带，这是多大的信任？试问我也对得起你了，但你呢？一年比一年难以理喻。为了服众，我不停地降你的职，你不但不自知，反而变本加厉，连柳副总你都敢带人去围堵。这次我干脆把你一撸到底，你自己考虑考虑吧。要干你就从底层好好的干，要不干就趁早滚蛋。我茫然地站起身，像丢了魂一般，向着门口慢慢挪去。老姜啊，你要顾全大局呀。他用得逞的语气慢悠悠地说着。已经走到门口的我，听到这句话猛然怔住，一股无名火从脚底直烧到头顶。我豁然转身，冲到茶台前，
拾起桌上那杯茶，全泼到老汪那张错愕的脸上。去你 X 顾全大局！公司刚成立的时候，就我和老板老汪2个人，他去谈厂家，我去找销路。最初不知受了多少白眼和歧视，也历经了无数的风雨兼程，总算一步步把公司做大了。我还记得当初我们在大排档喝醉后，他揽着我的肩膀大哭：“你是我一辈子的兄弟，我有一口汤喝，就有兄弟你一口肉吃。”后来公司越发展越大，慢慢的成立了财务部、客服部、售后中心。最可气的是他成立了综管部，他拍着我的肩膀：“所有的部门都是为你销部服务的。”当时公司90号人才9个销售，相当于一个销售后面跟着9个服务的，那不是帝王级的享受呀。事实证明，我想错了。至少那综管部就不认为他们该为我们服务。在他们穆经理的带领下，曾经专门对我们销售部召开过一次，被我们戏称为如何从销售部的鸡蛋里挑骨头，还不波及其他部门的研讨会。从此2个部门成水火不相容之势。后来老汪的堂弟小汪从加利福尼亚美州大学工商管理留学归来，老汪跟我进行了一场久违的长谈。老姜啊，时代在发展，现在销售再用老一套就落伍了，我们要拥抱时代，拥抱国际，所以你要顾全大局呀。于是小汪就成了销售部的经理，我成了他的副手。再后来，能为老汪提供情绪价值的常务副总老柳的侄子大专毕业，老汪再一次让我顾全大局。老姜，你是老将，要为公司拓土开疆。他为小柳组了销售一组，全盘接手已成熟了的城中市场。我成为了销售2组组长，开赴开拓南城的战场。再后来，能为老汪咬人又养眼的大综管穆大经理的妹妹小小穆中专毕业。这次我又变成了销售3组组长，业务范围又变成了北城新区。但无论怎么变，我们小组都是占据公司业务额的90%以上。现在全城的业务都被我带人跑遍了。老汪又设套，把我从组长撸成最基础的员工，还大言不惭地让我顾全大局。你的大局里都没有我了，我还顾全你个妹的大局，墨还没卸呢，就要杀驴将围攻，你疯了吗？老汪抹掉脸上的水，一拍桌子，指着我的鼻子叫骂。我迎着他的手向前走，他连连后退，被我逼到身后的玻璃幕上。对呀，我疯了，我很想知道从这18层掉下去，会不会摔得渣都不剩。我狞笑着，又重重地捶了几下玻璃。老汪的脸瞬间变下的如纸一样白，整个人像是一团面团一般瘫倒在地，焦黄的固液混合物从他的下身流出，空间里弥漫着骚臭，真是好笑。这么大人还拉裤子。我掏出手机对着他拍了几张照，大笑着离开这个肮脏的地方。我推开门，在同事们惊讶的目光中一路扬长而去，直到来到地下车库，坐到车上，终于忍不住大哭了一场。我一直把这个公司当成奋斗一生的事业，也一直把老汪酒后说的那句“我永远是兄弟”的话当成真的。现实的这一切在告诉我是多么的天真，多么的可笑。人生最好的青春奉献给了这家黑心公司，还不如让狗吃了呢。我擦干眼泪，发动汽车，决然驶离这个伤心地。我掏出手机，给我最好的朋友张涛打电话。涛子，老地方。张涛来的时候，我在小酒馆里已经有7、8分的醉意。失恋了吗？这时张涛一来就调侃我：恋你个头，哪有时间恋爱？这么多年兢兢业业为公司，从来也没精力去考虑自己另一半的问题。不是失恋了，
这是怎么了？和丢了魂一样。张涛倒满酒，看着我辞职了。我今天把老汪整得这么狼狈，公司指定是没有我的存身之处。真的吗？那真的要好好庆祝一杯。你总算开了窍，那垃圾公司怎么配得上你？张涛端起酒杯碰了一下，那酒杯一饮而尽。怎么这么说？我疑惑地看着他。你还以为那破公司多大含金量呀？这种纯销售型公司，只要有货源，以你的能力和积累的客户资源，分分钟就打得他满地找牙。张涛夹了一口菜，说真的，你打不打算自己干？我手上正好有一个新上市的产品，质量比你原公司的好，价格还便宜，可我没有那么多的资金。我有些心动，但也有些顾虑。资金我来出，这项目我早就准备好了，就等着你辞职呢。你要觉得可以，我明天就去签区域代理。张涛是个小公子哥，手里就是闲钱多，钱你出的，那我岂不是又是在跟你打工？他的话让我想起了老汪，别把我想成你那狗屎老板，前期股份我6你4，等收回成本后我4你6，等我赚够一番后我2你8，怎么样？张涛冲我挑一挑眉，条件呢？我看向他，虽然我们是最好的哥们，但利益面前父子都能反目，条件就是别让我插手公司的任何事。麻烦张大公子葛优瘫在卡座上，成交。我用酒杯碰了一下他的杯子，不过你之前的公司也不能这么便宜了他，就这么把我好江哥挤兑走了，得让他们尝尝苦头。第二天我刚起床，张涛便带着他家御用的金牌律师敲响了我的家门。你抓紧把事情跟郭律说说，咱们下午还得去签合同。张涛干啥事都是火急火燎的，一下都不能耽误。我就把这段时间在公司发生的这些事，以及这些年受到的不公待遇，跟郭律说了一遍。听完，郭律点点头，那恭喜江总了，您原公司这是在给您送钱花泥。江总，您现在可以考虑下，是回去上几天班呢，还是不回去了？不回去了，看着那些人不够恶心的。如果是这样，我先替你走一些必要的手续。郭律在电脑上敲了一会，传给我一个电子表格。江总先按这个表准备一下资料。事情办得很快，我和张涛下午2点就出现在了甲方的会议室。我们顺利地签下区域代理权。刚走出甲方办公区大门，我就收到了穆大经理打来的电话。我按郭律的意思，接听的时候按下录音键，以便能存一点证据。姓江的，你脑子坏掉了吧？竟然给公司发被迫离职书！你以为以这样炒的方式离开，将来说是自己炒了公司鱿鱼，会被有面子是吧？我偏不让你得逞。你听好了，现在公司因你聚众闹事，业务长期垫底，决定对你做出辞退，不对你补偿1分钱，并且还保留追究因你无故旷工给公司造成损失的责任。当然，为了行业的健康发展，让同行其他公司避雷，公司决定将这份公告以公开信的形式在全行业通告。这丫头肯定是疯了，为了恶心我，竟然主动给我递刀子啊！他们这种做法实在太过分了。通告全行业，他们这是要把我的后路给堵死。他们怎么也不会想到，我并不打算再继续找工作，而是已经创业了。他们这一拳算是打到了棉花上，没有起到一点作用，但这样也确实太气人了。我还是被他们气到语结。张涛见状，抢过我的手机，对着话筒大喊：去 X 的通告，你敢发一个试试？你是谁？这么嚣张，你是怎么敢的？穆大经理被气得跳脚。我是你爹。张涛说罢挂掉电话。
骂人总归是不好的。我也慢慢的缓过来，早晚有天让他对我叫爹。张涛握了握拳头，恨恨地说。我点亮手机，把刚才通话的录音和辞退公告等资料发给郭律。不一会，郭律发过来一条消息：恭喜杨总，今年注定要发大财，你准备准备，咱们再额外追加一个民事诉讼。当然，穆大经理也不是被吓大的，他转手就把关于辞退我的通告在行业内发得人尽皆知。我的手机都快被之前的合作伙伴等打爆了。江总，是怎么回事？被欺负了？很多甲方和合作伙伴在平常的时候都称呼我为江总，虽然实际上我只是一个小组长。嗨，别提了，让狗给咬了一口。我淡淡的给他们回复，那你还不赶紧再咬回去？他们调侃我，咬回去，咬一嘴毛，我才不干呢，等薅掉毛再考虑咬不咬吧。江总是明白人，以后要去哪高就啊？我们集体再去投奔你，自己开了个小公司，刚签下来新货源，质量比之前的高，价格更便宜。感兴趣的明天上午可以来我新公司谈谈。说罢，我便将新公司的地址推给他们，附带着的还有那张老汪瘫坐在屎尿之上的照片。虽然连以上都被我截掉了，但只凭他的穿衣和环境就可以准确地判断出他是谁。穆大经理没想到，他本来想在业界恶心我一把呢，却阴差阳错地为我做了最好的宣传。货源和启动的客源已经有着落了，现在要做的就是组建自己的团队。我这次准备组建一个十分扁平化的公司，以避免和老汪的公司一样，明明是个小公司，却患上了大公司病。我让张涛从他爸的公司借调了2个行政、3个财务，剩下的最关键的业务团队，我要自己去组建。关掉与这些人的聊天，我就开始与之前不受待见的老部下们取得联系。谁说老板的墙角不能挖，他都不忍了，那就别怪我不义了。更何况这些人在原单位就受尽了区别对待。不一会儿，原来的团队8个人都纷纷表态，明天就来报道。只有杨恒支支吾吾，不做回答。这我也可以理解，好不容易升职成一把手，怎么可能来跟我一起拼一个不明确的未来？其他成员在听到我也跟杨恒联系以后，都一副欲言又止的样子。在我百般追问之下，他们就丢给我一句：反正他和我们不一样，跟你想的也不一样。我笑屁更多，免费尽在微信公众号胡巴士微笑。无所谓了，本来是想带他赚钱呢，他不想来就不来吧，多他一个不多，少他一个不少。货源、业务、团队在短短几日全都组建完成。看着这个富有活力的公司，感觉像在做梦一样。为老汪奋斗了这么多年，现在终于是在为自己拼一把了。老汪在听说我成立自己的公司后，嗤之以鼻。一个只会跑业务的泥腿子，懂工商管理吗？开公司的水有多深都不知道，以为是个王八就能驼背呢。我们用了1周左右的时间，跟寻上门来的客户签订完合作协议。随后我便亲自带队，以北城为切入点，开始拓展业务版图。没有几个月，整个城市全部被我们跑遍，开始着手布局进军周边城市。我们手握着绝对的质量和价格优势，给业务的工资和分红又高。渐渐的，老汪的业务便基本被我蚕食殆尽。老汪急得跳脚，指着小汪和3个销售小组的组长破口大骂：一群饭桶，好好的局面被你们搞成这样，再想不出办法就卷铺盖滚蛋。小汪和小柳当场就拍起了桌子：你行你上啊，
人家哪都比咱好，咱拿屁股去争呀！我们要是能行，谁还稀罕在你这么破小公司上班？真搞笑！老汪当场就气得翻了白眼。小小木将老汪揽进怀里，泪眼婆娑地抚慰着他急速起伏的胸脯。杨恒则是默默地掏出手机，拍了张照片，给老汪媳妇发了过去。也是在前不久，我和兄弟们签下大单，在北城最豪华的酒店庆祝的时候，恰好看到杨恒挎着老汪媳妇的胳膊，走进了饭店对面的情侣宾馆。我惊得当场眼睛差点掉到地上，其他兄弟们却像是早已见惯了一般，笑着拍了拍我的肩膀，悄悄地告诉你，老汪和媳妇努力了这么多年才生出来的儿子，也是杨恒的。一个兄弟趴在我耳朵边悄悄地说，有个事我们一直觉得挺过意不去的，那几次我们组团去综管部闹事，都是杨恒唆使我们去的。他说这样能替你分担一些压力，我们就信了。说到这些组员有些不好意思，我摆摆手，嗨，这些都是小事，冤有头债有主，我怎么会怪你们？老汪的媳妇可了不得，年轻的时候也是一方的大姐大，哪能受得了老汪在外面寻花问柳。收到杨恒发来的照片，便风风火火地杀到了公司。踹开门就看到穆大经理和小小穆正一左一右的在服侍着老汪。老汪媳妇怒发冲冠，冲过去揪起穆大经理左右开弓，扇了10几个巴掌。小小穆看势不妙，刚想要跑，被老汪媳妇一脚踹到肚子上，躺倒在地上哀嚎不已。老汪见状，连忙心疼地冲上去将她护在身下。你个疯女人，他俩都怀了我的孩子，你要先弄死我！说罢瞪着一双红眼盯着老汪媳妇，哈哈哈哈哈，真是好笑。老汪媳妇捧腹大笑，然后指着老汪的鼻子笑骂，你知不知道自己不孕不育，还他俩都怀了你的孩子，哈哈哈，真是天大的笑话。你说什么？老汪像是被惹怒的公牛，胸膛里呼哧着粗喘。老汪媳妇意识到自己说漏了嘴，连忙捂嘴，下意识地看向站在旁边的杨恒。老汪一下就将目标转移到杨恒身上，在公司里早已传出风言风语，他怎么可能不会有耳闻？他冲过去掐住他的脖子，咬着牙恶骂，我弄死你，你个死东西，要干嘛？老汪媳妇看到自己的小丈夫受到了欺负，哪里愿意，抡起沙包大的拳头就往老汪身上招呼。穆家2姐妹也是心疼老汪的，大叫的对着老汪媳妇，一个薅头发，一个抓脸，5个人扭作一团，在全公司员工惊异的目光中厮打旋转，最后撞破了我当初吓唬老汪的那块玻璃幕，从18层一起坠落下来。当时我和兄弟们恰好路过对面，我们震惊地看到老汪自一堆肉泥中站起来，晃晃悠悠，又哭又笑，彻底疯了。老汪疯了，老汪的公司倒了，手底下的员工一股脑的来我的公司面试，包括常务柳副总。公司庙小，养不了闲人，再加上我情绪挺稳定的，也不需要你来提供情绪价值。我礼貌地让保安将他请出去，并安排如果下次他再来，就不用请示我了，直接打断他的狗腿。谁让他这么爱当狗？他肚中没一点真才实学，处处应聘，处处碰壁，最后竟在商场门口摆起了地摊，给人算命看手相。你别说，这行还真适合他，毕竟他能给人提供情绪价值吗？很多爱听好话的成了他的回头客，一时间生意还算不错。他蹲在商场小路这边支着小摊，老汪蹲在小路对面的墙角
放了个破碗。昔日公司的一二把手又在这里会晤，开始了他们全新的宏伟的商业版图。可惜好景不长，常务柳副总被人举报诈骗加猥亵，被送了进去。老汪独自在这墙角又坚持了几个月，迎来了创城创卫，被连夜装上了卡车，运往了隔壁城市，从此就再也没有见过。你知道公司中哪种员工最傻吗？哪种？老板的狗腿子。我脑海中闪过常务柳副总的画面。你知道公司中哪种员工更傻吗？哪种？老板的情人。穆大经理和小小穆的形象具象化了。你知道公司中哪种员工最傻吗？哪种？把老板当兄弟的人。你调侃我，哈哈哈！你就说准不准？老板都是修无情道的，你却还要跟他称兄道弟，哈哈，笑死！我狠狠地捶了一下他的肩膀，咱俩也是兄弟呀，咱们合伙了，我还能拿你当兄弟吗？那不一样，咱们是先兄弟后合伙的，而且你是老板啊，要说傻我才是那个傻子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本期故事精彩吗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吐槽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